瑜伽200多个招数里面的精要全部最重要的都被收集在这个7个招式里面哈。好，第一个招式叫做观音请圣来，双手打开，吸气，好，形成一个能量场，来放在头前，能量球呢灌到全身。然后呢，手伸直，这个是观音。好，这时候手伸直，下巴收下巴，憋气哦，你这样憋气。好，大概7、8秒，第二不能憋的时候，好，把能量放下来。好，开始吐气，开始吐气，好，灌到全身，叫观音请圣。第二式叫做仙鹤展翅，双脚与肩，双脚呈45度，尽量合并。然后呢，也这样配合吸气，好，吸气，10、9、8，脚尖伸起来，升高。手变成一个鹤的状况好，这个时候呢，提肛憋气也是一样，憋气5秒左右。好，慢慢的吐。好，一样的每一式呢都能够做到9次左右。好，这是第二式叫仙鹤展翅再做一次。好，仙鹤展翅吸，配合吸气。好，到上面的时候变止气吸气止气憋气。好，大概5到5、6秒左右3到5秒，如果能长一点就长一点 ，OK 哦。吐气，好，慢慢吐。好，这是仙鹤展翅的第二式好，第三式呢，合处交翻好，把我们的能量送到全身。好，也是一样，吸气，好，下压，这时候是憋气，然后往前甩的时候呢，抱下过去然后再甩上来，开始吸气。好，超过头顶开始憋气，好，弯腰，然后甩下来，吐气，好，再往前甩，吸气，憋气，吐气，好，这个叫合处交翻。第三式好，第四式呢是乾坤旋转，好，来吸气，好，吸到头顶，然后手往上转到左边，这个是个绕个圆的转，再转到胸前之后吐气，好，开始吸，默数1、2、3、4，好，转憋5、6、7、8，好，吐气，1、2、3、4，吐气，好，过来吸气，好，1、2、3、4，到上面旋转，憋气5、6、7、8，2、吐3、4，吐气，好，这是第三式。好，乾坤旋转。好，第四式呢稍微比较难一点，叫犀牛望月。手肘呢就像月亮一样，头跟着手肘走上去。好，然后呢吸气，转到胸前的时候吸气，开始转到左边的时候憋气。好，到胸前下来的时候开始胸前的时候吐气。好，吐气的时候头看着左边，头能看着上去的那个手，就像一个月亮。好，手呢绕个圆。好，吸气。吸气到胸前5、6、7、8，然后旋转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有点难了，但是也不会太难。好，吸气，犀牛望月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第四式休息好，我们这个录完以后大家录完，我们大家在一起操作好，过来是第5式呢。荷花摇摆双脚与肩同宽，然后呢，先从逆时钟转肩尽量不动，以一个臀部为大量的转动好，这个时候呢，没有自然的呼吸，不用憋气好，我们把能量的旋转贯穿全身好，所谓的7个脉轮的能量呢，从这里一直往上的延伸，左边旋转，好，左边旋转15次，好，7、8、9、10、11、12，大家可以一起检查，其实动作不困难13、14，好，15的时候呢，过来换顺着转10下，1、2数时钟，3，它的气已经冲上来4、5，手贴着指缝呢贴着脚，裤缝的地方。好，7、8、9、10、
10，哎呀，计时器又叫了哈。好，我们剩下最后一动，第6动哈。好，第7动，第7动叫做立地冲天哈。正面是这样的，侧面大家看我这边哈。好，手在胸前开始吸气，好吸，脚稍微稳定一下，好吸好。好，开始吸气，吸到不能吸，吸到不能吸的时候，脚先挺起来。这个时候呢是缩头乌龟哈，脖子缩进去，肩耸起来，手呢是撑的，手这边是弯的哈。你看后腿手是弯的哈，后腿手是弯的。这时候憋到不能憋的时候，一起绕尾巴放下来，吐气。好，再一次吸气啊，如果有时间不累也可以跟着做。好，吸气，鼻子吸，吸到肚子胀起来。吸到不能吸的手憋紧，提肛憋紧，手要伸直，然后呢肩要收起来，把所有的穴道都挤开哈，把它打通。憋紧啊，憋紧，憋到不能憋的时候，大概10秒、8秒哈都 OK。好，一并把它放开。好，脚尖蹬起来哈，脚尖蹬起来，所有的穴道都会震开哈，能量都会冲到头顶上来哈。好 ，OK， 这就是整个我们叫做7节禅功哈。最高的密宗的7节禅功哈 ，OK， 时间的关系哈，真的不能够跟大家一起陪着大家一起来训练哈。